早安，今天早餐呢想要吃松饼，所以现在呢在给它加热中。那我现在呢要来抹花生酱，跟昨天吃剩的马铃薯蛋沙拉。开动！完食。晚安。今天想要做马铃薯蛋饼，那准备了培根、玉米、蛋、马铃薯跟起司。完成啦，我的马铃薯蛋饼，但是呢太厚了，所以包不起来。开动！还不错。完食。早安。今天要吃肉松松饼三明治，然后有肉松、番茄跟生菜，还有玉米蛋跟松饼。开动！超厚欸。
安时，午安。今天吃中式的菜饭，然后是2菜1肉。肉的话呢就是烧肉，然后菜的话有四季豆跟番茄炒蛋。海洞，不知不觉呢，已经摸到下午5点半了，所以呢，今天决定放弃出门。那来追美剧咯。下午茶时间，这个呢是我最近很爱泡来喝的饮料。然后是由这个韩国的水蜜桃醋跟气泡水加在一起，那就变成水蜜桃醋气泡饮，推推。晚安。今天晚上想要吃煎饺，然后是韭菜口味的，用韭菜的水饺，然后煎的恰恰这样子。之前呢看网络上的教学，然后他是说先盛半杯水进去，然后让它滚一下。然后滚到剩下一点点汤汁的时候呢，再加一些油，然后让它慢慢的煎，这样子，之后就会变得恰恰。这个声音听起来很有机会成功耶，那等等看成果咯。